各位气定神闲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观看胖天使健康生活小课堂。多年前我读到过一则病例，讲一位女士每天抱怨自己老公睡觉时候呼噜声太大，影响自己休息，多年以来尝试各种办法也不能改善，直到今年呢，先生去世了，她才发现没有了熟悉的呼噜声，她却再也无法安然入眠了。听到这则病例，您的感受是 A. 潸然泪涌， B. 心如铁桶， C. 细思极恐， D. 我没听懂，请把您的答案打在公屏上。于是胖天使本人毅然决然选择了 C. 细思极恐。这个故事告诉我们的智力就是打呼噜是真的可能会短命的。打呼噜学名打鼾是由于呼吸过程中空气通过咽腔最狭窄的部位，也就是血营垂和软腭之间手产生震动而出现的噪音。什么情况下容易打呼噜呢？咽腔越窄就越容易打呼噜，主要见于以下的5种情况。其一胖子，人胖哪儿都胖，没有一个细胞是无辜的。颈部脂肪堆积，软腭肥厚，在平躺的时候都会加重咽腔的狭窄。胖天使刚回整形外科那会儿，有一次颗粒组织生活，把我跟另一个胖大夫安排合住一间，我们俩就晚上噪音对波对了一夜最后还是我输了。胖天使呢就早上起床4点多钟跑马路牙子上蹲着睡2小时跑题了。情况2，老年。随着年纪增大我们的喉咙呢会逐渐变窄，呼吸机会变得无力，肺活量减小。与此同时，舌咽部位的肌张力下降，导致平窝位、舌后坠加重狭窄，更容易打呼噜。情况3，先天发育比如说小下颌。有的朋友挺瘦挺年轻的，但是一睡觉就鼾声如雷，很有可能就是下巴颏小或者后缩，骨头在前头挡住了，你舌头腺体就只能往后面挤，于是就把咽腔给堵窄了，打鼾就会很严重。而且注意这种打鼾就算您做隆科科成型都不好使，你光把骨头表面往前推了，里面的空间一点都没变，打鼾是不会改善的。再比如说，有的小朋友天生就打呼噜，这种你做个体检，经常就会收到一份报告，叫腺样体肥大比如说左右两边俩扁桃体天生比别人大一圈，那气道可不就窄了吗？肯定容易打呼噜。还有呢，就是某些诊断鼻部畸形的，比如说先天性鼻中隔偏曲鼻腔狭窄的，我们睡觉的时候主要还是依靠鼻腔来呼吸的，你狭窄了，气流还没到咽腔呢，已经恨不得气若游丝了，那就很可能冲不开这个狭窄的咽腔，就会造成周期性的剧烈打鼾。第4种情况叫做组织肿胀，原本人挺正常的，但是突然出现一些原发继发因素，导致会咽部位肿起来了，或者鼻腔阻塞了。比如说咱们春季非常常见的过敏性鼻炎，睡觉的时候鼻子塞了，而且怎么擤都擤不出鼻涕，为什么呀？鼻腔里面肿起来了。你看春天晚上经常有一些跟鳄鱼一样死亡翻滚的同学，包括某只长胡子的胖鳄鱼很多时候就是过敏性鼻炎患者。为什么呢？众所周知一侧鼻孔堵了怎么通？巨简单，右鼻孔堵了咱们就左侧卧位左鼻孔堵了就右侧卧位，一会儿呢它自己就通开了。不会有人不知道这个常识吧？其他的进食辛辣刺激，特别是饮酒之后立刻睡眠，打鼾会非常严重，因为本身就喉头水肿加上酒精会导致会咽肌肉松弛，双管齐下，甚至有一些一个醉酒就再也醒不过来，憋死了。所以同志们，珍爱生活，远离酗酒。最后一种情况，平卧位。你站着的时候是不会打呼噜的，因为舌头不后坠，同样趴着时候也不容易打呼噜。那对于重症肺炎患者有一个很重要的呼吸治疗方式，就是腹位通气。去年胖天使得新冠肺炎的时候也说了，躺不平，每天趴着才能睡，就这道理。人在平卧的时候舌咽部位的这个软组织向后方的软腭移位，这是一个很简单的物理重力导致加重打鼾。而对于本身就爱打呼噜的有前面4项危险因素的同志，平卧的时候更是加重打鼾压垮稻草的最后一只骆驼。说完原因谈谈打呼噜为什么危险。打鼾烦人，引起同学不待见，男女朋友吵架，孩子没法睡觉，这些社会性危险咱们今天不谈，仅说针对当事者本人。打鼾最重要的问题就在于它阻塞气道本身导致的阻塞性呼吸睡眠暂停 OSA， 以及由于 OSA 继发的一系列症状，统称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 OSAS。 相对于 OSA顺便说一句，单纯的如果说只是发出声响却完全不阻塞气道的那种打呼噜，我们称之为原发性打鼾，不在我们今天的治疗范围内。那么如何判断自己或者家人的打呼噜有没有阻塞气道呢？简单的判别标准如下，一共是8道是非题。1，是不是男的2，是不是大于50岁3，颈围男性是否大于43公分，女性大于40公分4， BMI 是否大于35 5，是否有高血压6，睡起来了有没有还觉得累和困7，别人有没有发现你睡眠中有呼吸会暂停8，打鼾声是否能够大到隔着门还能被听到。8个问题，每个是
得1分啊，0到2分的总分是 OSA 低危，3到4分中危，5分以上明确的高危人群必须采取治疗。当然，这个判别也不能完全分数走。比如说，您总共就得2分，一是鼾声巨大，2是明确被人发现呼吸睡眠暂停，那即便其他全是阴性，基本上还是得诊断 OSA。接下来就得说说 OSAS 的危害了。阻塞啊，缺氧，特别是长期缺氧会怎么样呢？直接影响当然就是头晕脑胀啊，困倦乏力，整天没精神，影响正常的工作生活。对于儿童来说，缺氧明确的影响身体和智力双方向的发育，而对成年人来说，则是血压升高、心梗、心律失常、脑溢血以及一系列神经精神疾病的主要诱发因素之一。所以千万别觉得打呼噜是小事儿，它就像高血压、糖尿病、肥胖症一样，是个看起来常见又无害，实则缓缓致人死地的恐怖杀手。因此上，如何治疗打呼噜啊，这里特指的 OSA 性的打鼾，就成为了无数人关注的目标，更成为了无数营销者赚钱的利器。某平台搜索防打鼾神器啊，映入眼帘的赫然是一组鼻孔塞啊，紧接着还有一鼻夹子，看得我一脸花式问号啊！因为打鼾啊是通过鼻子里面流进空气，所以为了不打鼾就把鼻孔塞上是吧？OSAS 患者表示超级赞啊！如何能不打呼噜？死人不就不打呼噜了吗？这逻辑看上去怎么看都没毛病。不知道这类靠塞住呼吸道来防止打鼾的产品有没有通过基本伦理啊？接着呢是各种神奇的物理止鼾器啊，比如说止鼾牙套、止鼾舌套、止鼾弹力带之类的。原理相当明确，就是通过固定下颌、固定舌头、固定会阴的方式，让舌后坠减轻啊，从而抑制这个呼吸阻塞。原理上没毛病，但是呢，大多数的物理止鼾产品，您真的用过就会发现效果非常不尽如人意啊。主要问题有2点，其一啊是本身这玩意儿带着呢就很影响睡眠质量，其二啊，睡觉的时候人是会动的呀，稍微动一动，神器一备了，效果就没了。早上起床还因为长时间的固定，有时候嘴巴合不上了，舌头被吸肿了，脖子动不了了，都有可能出现。别问我怎么知道的。更牛逼的电子止鼾器啊，有几种不同的工作模式。一种呢叫止鼾枕头，号称能感应你是不是平躺着睡，一旦发现你平躺着，枕头就把一边充气，然后逼着你脑袋转成侧着的。这个我没玩过，评论区如果有买过的小伙伴可以评论一下这东西到底有没有用。第二个叫呼噜圈啊，就贴下巴磕头上，号称能用微电流让肌肉恢复张力，避免舌后坠，纯粹的智商税，啥用都没有。最后一种最离谱啊，叫电击止鼾器啊，就是只要你打呼噜超过一定的分贝，就电击你一下把你电醒。发明这东西的人心里变态吧？你是能把打呼噜给治住，但是你就没想过半夜给电击这事有可能让用户更早猝死吗？说完了各种的不靠谱神器，我们再来看看睡眠呼吸专科推荐治疗 OSAS 的各种手段。其一，最简单的睡眠姿态啊，尽量采用侧卧位、俯卧位。如果说必须要平卧的话，建议抬高床头来采取半坐卧位，有效的避免舌后坠，来充分打开气道。接下来呢，改善生活习惯，严格的戒烟戒酒啊，特别是睡前酒。胖子注意减肥啊，1年40斤，说到做不到不行。顺道说一句啊，大家咱们在看科普的时候，我发现总是那些号称一招解决叉小秘籍这种视频能获得人们的青睐。一旦大夫跟你说要改良习惯，要戒烟戒酒，要减肥，要定期随访，你们就当睁眼看不见。这种投机主义的理念真的不推荐啊。接下来一些药物治疗，主要是针对各种过敏性呼吸道阻塞的患者，比如说我们之前介绍过的2代抗组胺药物们啊，治疗过敏性鼻炎的孟鲁斯特，以及一些能够润湿鼻腔、具有减轻过敏症状效果的止鼾喷雾等等。当然这些啊，最好您先去看看变态反应科或者耳鼻喉科，明确诊断之后再开药治疗。再来就是呼吸道矫正啊，这里主要针对的是有各种先后天口鼻腔或者腔内器官畸形的患者。简单一点的方式就是长期佩戴矫正器啊，当然还有一些针对性的手术了，比如说鼻中隔偏曲矫正啊，或者血溶质腭咽成型手术，让切除肥大的扁桃体、多余的软腭脂肪啊，甚至部分舌体，从而拓宽气道啊。当然也有更大的一些，比如说上下颌的颌骨成型手术等等。但是这里说的每一样，从佩戴矫正器开始，都必须先从耳鼻喉科或者呼吸睡眠中心看起啊，最终呢由口腔科或者耳鼻喉科医生制定具体的治疗方案，我们千万别自作主张。最后也是像胖天使一样 ，OSAS 成年人群真正得以救赎的唯一神器——家用正压呼吸机 CPAP。这类呼吸机不干别的啊，就往脸上套一面罩，然后直接往你呼吸道里灌气，而且因为它是正压通气啊，绝对不存在气道被舌后坠堵住这说，直接给你冲开。由于其使用和维护非常简单，而且无创，家用呼吸机也是目前为止成人重度 OSAS 的首选治疗方式。当然啊，
具体需不需要用啊？用呼吸机什么模式，怎么通气，参数怎么给，肯定不是大家自己决定的，还是建议我们走一趟大医院的呼吸睡眠中心，好好的做一套检查，比如说多导睡眠监测啊 PSG， 让专科医生给你制定一个呼吸机的使用攻略，才能最科学、最健康的把打鼾对我们的伤害降到最低。好吧，那今天节目我们就讲到这儿。有关打鼾啊故事还有防治，大家还有什么想知道的，欢迎弹幕和评论区留言啊！再次感谢大家观看，这里是胖医师健康生活小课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